去年冬天我家娃那场咳嗽，现在想起来还心有余悸。明明只是一开始的小感冒，谁知道咳着咳着就没刹住车。前后折腾了1-2个月，光检查费、医药费就花了2-3万。除了娃遭罪之外，大人也熬得快崩溃了。最后居然被老一辈说的柚子皮煮鸡蛋给帮上大忙了。今天就把这段经历一一的给大家详细的说出来，希望能够帮助到你们，是对我最大的支持和鼓励。在这里不是让大家都放弃正规的治疗，而是想跟大家聊一聊孩子生病时别慌不择路，也别忽略了那些温和的小办法，更是要学会观察孩子的身体信号。还记得一开始娃只是早上起来咳2声，没有发烧，精神也特别的好。我想着秋冬季节干燥，多喝点水就好了。可过了2-3天，咳嗽越来越频繁了，晚上咳得睡不着，一躺下就咳得直吐，小脸憋得通红的。我赶紧带他去社区的医院，医生说这是病毒性感冒引发的支气管炎，开了止咳药、消炎药还有雾化的药，让我们回家按时用。可连着用了5天，娃的咳嗽一点没有减轻，反而更加的严重了。有时候咳得连饭都吃不下，体重也是掉了2-3斤。我和老公急得不得了，又抱着娃去了市里面的大医院，挂了儿科的专家号，排队等了3个多小时。医生听了肺音，又让做了血常规、胸片，最后说不排除支原体感染，可能要住院观察。一听到住院，我的眼泪一下子就流下来了。娃才1岁多，连话都不会说，要是住院打针抽血，那得多遭罪呀。可看着娃咳得难受的样子，也只能咬着牙同意了。住院的日子简直是熬鹰模式，每天早上8点开始输液，娃哭着挣扎，我和老公2个人都按不住。中午要做雾化，娃也不配合，只能抱着他哄半天。晚上更难熬，娃咳得每隔1小时就会醒一次，我只能抱着他坐在床边，拍着他的背到天亮。住院10天，各种检查做了个遍，从血常规、支原体检测到肺功能检查，光检查费就花了8000多。输液用的都是进口的消炎药、止咳药，加上住院费、护理费，一共花了快2万。出院的时候，医生说炎症控制住了，回家再吃2周药巩固一下就行。可孩子偶尔还是会咳，特别是早上和晚上，一受凉就咳得厉害。回家后又吃了2周药，娃咳得还是没断根，而且因为吃了太久的消炎药，开始拉肚子，一天拉5-6次，小屁股都红得脱皮了。我是看在眼里，疼在心里，又不敢再给他随便吃药，只能又带他去看中医。中医说孩子脾胃虚，长期吃西药伤了脾胃，得慢慢调理。开了一堆中药，熬出来的药又苦又难喝，孩子每次喝药都哭得撕心裂肺，灌进去没多久就吐出来了，根本没效果。就这样折腾了1个多月，娃的咳嗽没好，家里面的积蓄花出去2-3万，我和老公也熬得眼睛通红，头发一抓一大把。有一天我妈来看孩子，看着孩子瘦得没精神的样子，叹了口气说，以前我们小时候，你外婆就用橘子皮煮鸡蛋给我们吃，温和不刺激，要不你也试试看，反正现在也没别的办法了。一开始我还犹豫，觉得偏方不靠谱，万一耽误了娃的病情怎么办？可看着孩子越来越虚弱，又想起已经花了这么多钱没效果，就想着死马当活马医，试试也无妨。我妈还特意叮嘱我要选新鲜的柚子，把外面的那层黄皮削掉，只留里面白色的这层瓤。老一辈人留下来的智慧和结晶，有时候真的不得不佩服，都是一些没有科技与狠活的食材，吃了对身体也不会造成什么伤害。
处理好之后再把它切成小块，这样既能方便煮出里面的味道和营养还有作用，而且还能减少煮制的时间。切好之后装盘备用。接下来再根据家里的人口准备适量的鸡蛋，我这里准备了4个，正好1人1个。再往里面倒入多一点的温水没过鸡蛋，然后再往里面加入一些白醋和食盐，用勺子搅拌搅拌，使食盐快速的溶解在醋水中。把食盐充分的溶解之后，先放一旁让它浸泡10分钟左右，这样能方便我们下一步的操作。10分钟之后，我们再用抹布或者是厨房纸巾把鸡蛋外壳的脏东西和鸡粑粑擦洗干净。用白醋泡一泡，能够软化鸡蛋外壳的鸡粑粑，而食盐能起到一个消毒杀菌的作用，所以说用它们2者来清洗鸡蛋的外壳是最好的选择。因为今天的这个做法，我们是需要用整个鸡蛋带着外壳一起去操作的，所以说一定要把它彻底的擦洗干净。我奶奶从小就告诉我病从口入，想想这句话的含金量是有多么的高。每个鸡蛋都要认真仔细的给它擦拭一遍。大家看一看，里面的水已经变得非常的脏了，清洗出了很多的灰尘和杂质。先把鸡蛋将它控水捞出，重新放入清水中，把它多淘洗2遍。淘洗干净之后，先装入碗中备用。接下来开始制作了，先把切好的柚子皮倒入锅中，洗干净的鸡蛋也放进来，然后再往里面加入适量的清水，水的量一次性要加够，中途不要再加水。然后再盖上盖子，开大火让它煮开。煮开之后再转中小火给它煮上12分钟左右，把柚子皮里面的营养成分充分的煮出来，把鸡蛋煮熟，煮至凝固。时间到了之后，我们打开盖子，哇，好香哦！一股热气腾腾的柚子皮清香味扑鼻而来。现在锅中的汤水颜色明显比之前深多了，由之前的白色变成了淡淡的淡黄色，这也足以证明里面的营养成分已经充分的煮出来了，而且现在的鸡蛋也已经煮熟了。我们再借助一个工具把鸡蛋的蛋壳给它敲碎，然后让它在锅中继续给它焖上10分钟左右，使柚子皮的营养充分的被鸡蛋吸附住。时间到了之后，再把它盛出来装入碗中，就可以美美的享用了。给娃吃鸡蛋喝点汤就可以了。之前以为很难喝，没想到煮出来的汤淡淡的，鸡蛋也没有怪味。那天晚上娃居然只咳了2次，比之前睡得安稳多了。我又连着给他煮了3天，每天只吃1个鸡蛋，喝小半碗的汤水。神奇的是，孩子的咳嗽越来越轻了，晚上也能睡个整觉了，也愿意吃饭了，拉肚子的情况也慢慢的好了。1个星期之后，娃的咳嗽基本上就好了，再也不用抱着他熬到天亮了。后来我又带着孩子去医院复查，医生说孩子肺部没有问题了，脾胃功能也在恢复，平时多注意保暖，别再受凉就行。不是说正规的治疗没用，可小孩子长期吃西药容易伤脾胃，反而不利于恢复，而柚子皮煮鸡蛋温和不刺激，刚好帮孩子调理了脾胃，缓解了咳嗽。后来我也查了资料，柚子皮里面的黄酮类物质确实有润肺止咳的作用，鸡蛋又能补充营养，两者搭配对孩子的身体没有负担，比硬灌药强多了。不过在这里还是要提醒各位家长，每个孩子的体质不一样，柚子皮煮鸡蛋只是辅助的小办法，不能替代正规治疗。如果孩子一开始就发烧、咳嗽严重，一定要去医院检查，明确病因后再对症治疗。希望今天的视频能够帮助到大家，是对我最大的支持和鼓励。
点开我的主页可以看到更多的养生知识和生活小技巧，我们下个视频见啦！